创智能制造，思改装精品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琴。这是我们最新研发的山猫系列平头6驱越野卡车。此车是在尖头 EQ2082的基础上升级的平头越野卡车。众所周知，EQ2082-16D 是东风品牌旗下的6x6越野卡车，其经典的3厢式传动轴，在恶劣的环境下仍然展现出优秀的耐用性。20世纪的今天，这种优越的传动模式仍然得到了很好的传承。这款山猫系列平头6驱越野卡车采用 EQ2082的传动模式，改良出更加符合中国市场需求的平头驾驶室，装有冷暖空调，冬夏无忧。康明斯190马力发动机强劲有力，法士特小8档完美匹配，前中后2.5吨驱动桥，不需25Y 名号，轴距3190+1100，4.2米货箱，箱内装有备胎，离地间隙280毫米，越障高度415毫米，涉水深度535毫米，搭配11R218大花纹越野轮胎，胎与地大接触面，较大的摩擦力和抓地力，即使面对恶劣复杂的路况也不怕。必须一提的是，我们实现了技术升级，可根据实际使用同车换鞋，进行轮胎不同型号的更换。在较好的路况和铺装路面使用，可选择更换8.25R20小花纹轮胎，前中单胎，后双胎，减少轮胎滚动阻力，更加省油、静音和舒适性更佳，驾驶体验感也更棒。一车两鞋，匹配性和适用性状态良好。实际使用中，此车集合了越野性能、现代审美、专用耐用等多个优点，达到铺装路面和恶劣路况使用两不误的状态，非常 OK。造天下好车，行璀璨之路。有限的基础创造无限的可能。这款会换鞋的山猫，不知是否击中你的心？